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肖战。然后今天我来参加20道问题，快问快答，120秒时间，现在开始。说一件你在斗破苍穹剧组里的趣事。趣事就是天天在吃头发。如果你女朋友和小飞侠同时掉入河里，你先做什么？我先救女朋友，因为小飞侠会飞。听说你把普通话笔记拿走烧了，吃下来的死无对证吗？我没有烧，没有烧。妈，把我的证书给我拿过来，我有证书。有了，压箱底。谁为水电而水电而在水里生命？死亡。对皮衣和破洞牛仔裤有什么执念？没有，方便是方便。我真的希望你听到别人怎么评价你。很花瓶啊。打游戏的时候会骂脏话吗？我很想说不会，但是我觉得我要诚实一点，也不会骂脏话，就是会有一些感叹词。你的签名看起来像有钱人。知道。哦，不是故意的。你觉得你自己身上最讨人厌的一点？可能就是太容易迁就别人吧。手机里什么类型的 APP 设计类的。如果跳舞的时候裤子会在关键的地方裂开，原地平躺。没有给除了妈妈以外的其他女生做过饭。奶奶。如果你是暖男，你认为自己是中央空调？不是啊，我的那个暖气的供应量还没有中央空调那么大。吃火锅最喜欢点什么样的菜？老肉片、毛肚，牛肉。我还是会这样选择。啊，这个是个大问题。我会把他们两个隔离开，就尽量两个人不会同时出现。短腿猫很萌啊，很蠢。不去。可爱吗？可爱吧？你看。脸。要看有多喜欢，很喜欢，我会争取。最近发了一条朋友圈啊，看一下，我同时对我看一下，有耽误时间吗？啊，转的一条奇哥的朋友圈，就是善待动物的，会。本来原计划是计划30，但是现在的话不知道哎，往后延期吧，我觉得。哦，老司机，我大1的时候就拿到驾照了，到今年应该有6年了。可以啊，手机屏保，看得清楚吗？哦，不敢，我还是比较喜欢活在那种谎言当中。对。怒摔当然不承认了，天秤座多好，天秤座是去平衡各个东西，委屈都让自己受，好不好？你们怎么可以这样？你怎么可以这样？哎，好忙啊！啊不，我要抱着。啊，有。有。哦，没有。有没有在微博上搜自己？有。有没有喝醉酒断片的时候？哦，这个倒是没有。没有，这个我坦然面对。有。啊。